不要，为什么这个底片要放在冰箱啊？福业小教室上课喽！我们底片来说，有分消费型底片，还有专业级底片。专业级底片的药水，它的最佳保持的温度是在13度到15度左右。所以说，在这个过程中，有冰箱为了放专业级的底片，例如 Ultra 的400，那一般消费型底片就不用冰箱，放在常温就可以。那但是呢，底片还是建议要在期限内拍完。福业小教室下课，有更多问题欢迎私讯我们的 Instagram，那我们会继续为您上课。